Hello， 欢迎回到 Five Vivi 去旅行。我们要和平相处，好不好？哦，没有办法跟你和平相处。好了，那今天呢，我们要好好的介绍三星手机的维修 SOP。其实我们运气很好，那毕竟家里有晨晨嘛。那有一天晨晨就在床上玩 Vivi 的手机，那晨晨不小心把手机从床上掉到床下去，然后就坏掉了。没有不小心，是他故意的。然后你要想哦，过年期间你一定有很多活动嘛，无法记录，那 Vivi 也无法用手机。那因为我避免我要花大钱买 S21给他，所以我就决定了走上维修这条路。那除夕期间，坦白说，要找维修手机，目前真的不好找。第一种方案就是送修三星原厂，第二个方案呢，就是找私人的。私人我找到有一家叫做苹果手机维修，因为我们是面板坏掉，那面板的话其实就是有分 Touch 跟 Panel 的部分。那我们的 Touch 是碎掉，然后 Panel 也是无法有任何的画面。然后它报价呢，线上报价是报4500块钱。不过呢，它的除夕时间是放假，所以根本没有办法提供服务，所以让我非常的。完蛋了，这条路不是一个很好的路。虽然说它的维修不算贵啊，4500块钱，可是呢，有一个重点哦，它修完了4500块钱是无法提供防水保护，就等于说它只有保护3个月，然后无法 guarantee 你的防水是没问题的。那 Vivi 很对这一点非常在意，不能出国玩水用。对，因为其实你有看我们频道知道，我们之前蛮常出国，虽然说现在无法出国没错，不过我们接触到水的环境跟次数还算多，我也没有说不找它，我还是先把它列入考量。那只是我后来没想到，三星原厂的真的蛮不错。三星原厂有一个线上客服，是文字客服。那在除夕的阶段呢，我线上作业，然后先跟他联系，他叫 Linda。那 Linda 呢，他有帮我找了一下目前除夕时间呢尚有营业的三星门市，然后就在信义区那边而已。好，那我就跟 Vivi 把手机带过去了。那到了那边之后呢，那基本上他一样会问你一些基本问题啊，你资料有没有备份啊？不管你有没有备份，那他会提醒你，只要一旦你送修，资料都有不见的疑虑。三星还有一张公定价格，不管你是哪一只手机，它都有面板维修的公定价格，在这里可以参考。然后再看下来的话，我们三星 S10的维修的价格是6450块钱，比我想的还贵啊。不过我问了现场的维修人员，他有说，三星原厂帮你维修的话，还有提供防水的保护。他要帮你维修了面板，他会帮你做一系列的测试，通话测试、面板测试，有的没的，他会列一个表格给你当做明细清单，然后一样保护3个月。然后再来的话，还有一个重点是因为他说面板的部分牵扯到电池，所以电池的话会直接赠送一颗新的电池。没错。这个还蛮好的，因为它是绑在一起的。对，修一只手机有没有价值的话，那就看你自己的衡量。毕竟啊，你买了新手机的话，又是一笔更大的开销了。所以我们讨论很久，就决定那就修吧。那我们打算要用到2025年再换新手机了。你都因为修了一只手机，把我的红包都缩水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按赞跟分享。好，总之我们今天就专门分享我们除夕维修的过程。那重点是修了多久？好像忘了讲。不到1天吧。不到1天就好了，因为我们是除夕的傍晚下午去，而隔天中午拿回来。隔天初一中午拿回来手机。对。所以其实还算速度真的蛮快的。服务不错。服务不错啊，废话，这有件事都50块钱。反正以后你们有小孩，记得手机要收好。不管怎么样，因为我们被他摔下去的高度其实不高，只是刚好打到一个角落，对，就破了。好了，那先这样子了。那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就先这样子了，拜拜。拜拜。